我们会缺失爱，就是心会变得冷漠。爱的定义，其实如果这就是我刚才说，我们在太阳的位置上的时候，爱不是一种行为，是一种品质。如果太阳普照万物，是它一种品质，它自然的，它的存在就在普照万物，不是说它要做一种行为，我要去爱一个人，不是，它自然的就在普照，这就叫爱。因为我们在太阳系，那就叫爱，那种爱是最高的。就是说你当爱心成为你的一种品质，而不是你刻意做的一个行为的时候，这种爱就在那儿了。那个时候你会知道，不管你是爱一个人，爱一个国家，爱一个民族，爱一个修正，或者是爱任何一个东西，就是说成为你的一种品质，你就是那样的。当然说你对就是你就是爱的化现，就是只能是说人类最高的爱就在那个点，就在太阳的那个位置。那么那个时候呢，你在人道来实现的话，不是说你对所有的，当然你对你的丈夫实现妻子的爱，你对孩子实现母亲的爱，你对父母实现子女的爱，也有不同的实现。你实现情，实现欲，那是种实现。哎，不是说一个不爱就是说不分，哎，什么都不分，它不是，它也有各种现象的变化，这个不是理解的。你变成他。那个时候你对有一个现象，就是你的心态，就是说你不会有仇人，你不会有憎恨的人，你也不会嫉妒任何人，就是说爱永远在那个做基础，不管你是骂他打他，爱始终在那儿。就说父母对孩子的打或者骂都是以爱来做基础的，对修正道那样的人也是，他对这个世界的一切都是以爱做基础的。所以西藏的菩萨呈现愤怒相，你看拉萨愤怒像，你看西藏的那些，你去寺院看那些佛菩萨都是青面獠牙的，然后手里捧着人心，拿着法器要杀你的样子。他的爱是基础，是爱的，或者更彻底一点说，他是在空性里面的。空性是没有爱跟恨的，爱和恨还是两边。所以太阳系的道还不是究竟，你到太阳的位置上还是实地菩萨的位置，菩萨的位置就是普度有情，他还有一个爱在那，爱还算有情众生，即使他是一个无我的爱，是一个所以这个还不在佛的位置。